哟，你们屋开空调啦？那来，哎，空调，你那屋也有空调，儿子？那不行，一起睡它省电费。你还省什么电费？去，不行，我就要在这儿睡。快上你那屋睡去。不要，去。那你这样的话，我在这儿打地铺睡。你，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快走！不行，上你那屋睡去。一起睡省电费啊。省什么电费？我不差你这点电费。那个北东，怎么了？最近那个手头有点紧，你给我就走。去，给，走，走，你快走！如果不是赖皮狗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